前贤，今天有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大家检查一下麦克风有没有关闭。感恩。现在开始了哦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学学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，不求真，无明觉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绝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曾尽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禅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即灭心中水影浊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尽理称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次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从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利。生生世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神人向外夸精进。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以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实则诚无善知识。不因上半取愿亲，何表无生死忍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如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降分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声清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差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堂长坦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真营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
住相布施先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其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说时默，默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罗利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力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起，把东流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湖泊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把落多怨恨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数更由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思子住。尽尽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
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将不知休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知子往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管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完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勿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明觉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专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贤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来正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徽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记得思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孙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赵旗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甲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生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悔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王嘉玲。弟子张崇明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嘉玲。弟子是男生，女生就是姓氏或姓女，结婚了就是姓氏。那姓女王嘉玲。弟子张崇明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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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，今天后学学习导读完毕。
感恩各位前贤诵经回向，谢谢啦，不好意思。读的非常好。感恩家里谢前谢贤，好，大家晚哎，安。谢谢你们啦，等一下谢谢付很多了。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哦。简经各位理前贤啊，晚安，前贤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黄坛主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哎，进步前贤们晚安，翁前贤晚安，翁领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晚安，拜拜。王坛主晚安哦，你怎么读经读到流口水啊？翁前贤晚安，好啦，那晚安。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，拜拜，阿秀阿姨拜拜啊，各位前贤拜拜。前贤晚安，林爸爸安。晚安哦，翁前谢谢贤晚安，经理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感恩感恩感恩。晚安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